这里开了热点。干你妈！怎么放大的？他们这么改，他们说原车的那个几何数，原车悬挂几何数据嘛，因为一般没有几何码对吧？是吧？因为是为啥很多人这个像不用。溜啊！我操，牛逼啊！牛逼的！所以你们挑战很大哦。等一下，我们先把我们的节奏是放在3级胎啊。肯定是要不这个破玩意出架子了。不对，那种叫后山玻璃，画一个标准。来，这个是什么车？13分。我操！
对的，不要陷害我，操！这拍人。我知道，我要啊，这里，走进去啊。亚的。我的外表，我看到你们是在开心。套房亚的，来套房，不要讲。爸爸，过来。我刚刚拿了给你都不用。咱们老师推荐吗？
性的车身，对但在力量上进行放置。SUV 的厚重感其实也可以转换成一种优雅的张力。科技可以一直在变，但自然的规律是不会变的。水滴大灯融合了风道的设计，风道贯穿整车，顺势引导，尾部镂空扰流板让气流更加干净彻底。21万多，是一种能够我有几个是，对对对啊。小爱同学，降下所有玻璃，降下所有玻璃。我操！让你看见的时候，就考虑小米吗？哇，这车好大，我操！它得要镜头感。下停的吗？开场。这里这样走。还有那些东。现在他妈一辆车都过不了。我也可以了，改了。当试图勾勒它的形状，却发现无从定格。分明数字。又能装又能跑，先走完。听到你跑啊？听到，我。5分钟充好，9分钟充饱，再连下30度只需多3分钟。汉考全面净化龙岩美学，不仅帅还很快。当然。他这么多两个人，这怎么样？有，他有一派吧？他的意思不太那样，正常。有辆谁听？
发200红包吧，意思一下。那边可以上这边这边。太像了，好搞笑。下去了。下。啊，好。看一下这个是啥？我操！但係輕過唔正常嗰啲咯，我啲手攞嚟。即係拉你。不历经生命的模式，全程帮你落地执行。从安装到售后做一条龙支持，简单快速稳赚，全新实施团队协作，加入我们，传宗扩大，所向披靡。这一刻起，你不再是大姐，而是厂商一体的城市负责人，让你变得。在这里就是你有1个小时还。看着，像我们起来就下去了。不行的，外面抽烟嘛。抽烟了是吧？没事的，那是没有这个没有。他们是走1楼的，我们走到2楼。
来交给你们。今年是1比1比几年？今年是1比1比几年？多少个？马上进到一个挑战赛的，我问你们第4场，继续参与。我靠，来看展没有一个知道1比1几届的哦。第几年？不是1比乘以多少年？因为国产的话，它达不到那个亮度，它的漆面呀。错。错。谁说9年啊？刚刚有一个说9年，是有一个说9年。来，过来，不要抢！我再问一个问题，再送一家。EP 的第1届在哪个城市办的？谁说珠海的？这边都说珠海是不是？全错。这边哪里？谁？哎，这个对了，他是最正确的，顺德是最正确的，因为佛山以前顺德跟佛山是分开的，后面才进去的啊。感谢大家喜欢我们个人博主。对，恭喜，网上有卖的，恭喜。你们可以在网上搜。我觉得要问一个跟你有关的问题，再送一个，你不是打了3个上来吗？对，再送一个，问一个跟你有关的问题，不要跟我有关的问题，好不好？我来问了，大家能猜得到他开哪个品牌车？就品牌，不用车型。后面今天开哪台？好像这个问题。但是你要找一个好的店家，其实普通